大家好，我是国外修禅。这个视频呢，咱们重点点评国防军工方向。那么，像钨耳核材、核发动力、中天火箭、光启技术，以及呢航天彩虹等，谁能后来居上？以及当前的军工调整是机会还是风险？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国防军工板块指数。那么，对于国防军工板块指数呢，个人认为它当前还属于正常的调整。那么，调整下来之后呢，依然是有机会。为什么这样去判断？首先，月 K 线。MACD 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它的一个走法呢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再度突破前面高点的走法，好，还属于强势周期当中。周 K 线沿着五周均线向上爬升，那么明天呢周五的话呢，对应的像国防军工顶多它也收，只不过收割U 上星，如果强的话呢，那么它可能会小阳，如果说弱，它也是收一个 U 上星，那么还是沿在五周均线上方。MACD 呢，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红柱拉长，那么结合明天的量能放在一块的话呢，它的量能应该是和上周基本持平，所以说呢它并没有走弱走坏的迹象，而且 MACD 呢属于强势周期当中。再看日 K 线的话呢，对应的它前面这样的一个连续的一个上涨冲高过中呢，像昨天和今天连续两天它还没有就属于单阳不破，并没有把周三的这个阳线给推没掉，所以说它是一个正常的调整，个股分化是另外一回事。从指数的角度来讲，量能是有的，它的趋势呢是没有坏的。好，这是一个视角。然后呢，这种分钟级别来看的话呢，当前它只是60分钟级别顶背离触发的这样的一个调整。那么60分钟级别顶背离，那么分钟级别的调整，只要不引发日线级别的 MACD 死叉，那么调整下来呢，都是为机会点。例如说呢，它在前面也呈现过，例如说在这个节点，它也呈现过。60分钟 MACD 顶背离回落下来，机会点。好，在前面的话呢，它也呈现过，例如说60分钟顶背离回落下来，对应的是机会点。它的一个前提是分钟级别的调整不能引发更高级别的，没有发展成为更高级别的调整，这是咱们前面讲到的。那么这个位置的话呢，对应的它也是60分钟级别顶背离嘛，所以它的一个调整或者是回落是很正常的。那么回落下来的话呢，对应的只要说日线MACD 形成不了死叉，那么回落下来呢，它连10天均线都不破，那么回落下来可能还会有新的机会点，这是指数的一个态度。那么如果说日线 MACD 形成死叉了，那么防再做进一步的防范。那么再看个股的话呢，像钨耳核材这一只个股也是咱们前面多次点评过的。那么对于钨耳核材的话呢，其实它是属于军工叠加核电方向的。那么而且它的走法的话呢，是属于典型的走趋势类型的股，它的走法呢走趋势。那么对于钨耳核材的话呢，咱们这一次个股点评的次数也比较多，那么有一点的话呢，就是对于不同的个股，它的技术图形不同，它的走势的结构不同，那么对待观察角也不同。那么像钨耳核材，它当前是用趋势的视角来去看，而且呢从长周期来讲，月 K 线 MACD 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沿着均线向上爬升，强势周期当中；周 K 线 MACD 零轴上方金叉，强势周期当中。那么呢，沿着五周向上爬升，今天呢是一个强势涨停。好，日 K 线的话呢，它也是沿着53、144今天均线呢形成这样的多头排列，而且属于平台突破。而且对于钨耳核材的话呢，其实咱们在周末的时间的话就有过进行讲解，讲当时的点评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对应的它是属于当时呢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平台的一个突破。平台突破过中呢，其实贴着五均，贴着这样的节点就是一个机会点。那么这个机会点的话，对应的怎么去把握呢？如果说前面它是一个拐点，后面是一个平台突破，像这类个股呢，从2.98块以来，我们来去看，实际上它就是属于长周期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它属于这样的一个中日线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中枢不断延伸。好，日线级别中枢不断延伸过之后的话呢，这个位置它可以把它作为日线级别的。三类买点，然后呢再向上走出这样的一个三类买点引发的这样的一个持续上涨，还是上涨延续当中，这是一个视角。再者的话呢，对应的用传统的一个结构上面来讲，它也是属于这样的一个斜向上的这样的一个突破的一个做法。好，这是钨耳核材。那么对待这类个股的跟踪的话呢，一需要耐心，二的话呢需要用趋势的眼光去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整体的一个走势来讲是突破前面的高点的走法，而且呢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，咱们在上个周末点评的时候呢，用趋势的角度，以及呢用基本面的角度来，它是有基本面的共振的。这个基本面列说在二零二
一年的6月30日，营业收入是25.35亿，同比增长10%，净利润是3.3个亿，同比增长132%，也就是它的一个业绩是翻倍的。而且呢，这里面有一个是关于减持计划，完成减持计划。那么这个完成减持计划呢，我们要知道减持它分为了减持计划和减持完毕。如果说减持完毕的话呢，是利空出尽，刚刚出现减持计划呢，它属于利空，这要分清楚。好，当然了，像这类个股呢，肯定不建议大家盲目去追的。只不过呢，它从趋势的一个角度来讲，那么还是把握什么的一个维度呢？小分钟级别的调整不改变日周月强制周期共振的前提下，分钟级别的调整是机会。如果说用均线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用均线去跟，有手中有的，那么呢，沿着均线去跟就可以向上。如果说不能后面不能连板，偏着五均浮动仓位当减则减，那么回落下来再把我新的低吸节点底仓部分呢守一下它的均线。好，这是沃尔合财。那么再看杭发动力，那么杭发动力的话呢，今天是出现这样的一个跌了7.1%这样的一个大阴线。但是像这样的大阴线之前，大家回顾一下咱们前面有没有提醒风险？因为呢，咱们前面的一个观察视角呢是把它作为什么上看压力，下看支撑，压力看轻重，支撑看强弱。咱们前面呢反反复复强调的一个节点是什么呢？很多时候当它真的跌下来之后呢，再去回顾当初的谨慎或者当初的这样的一个必要性。咱们前面在这个位置讲到呢，它上方这是一个30分钟中枢，下方呢。对它的态度呢是上方有压力，下方有支撑。这个下方呢是一个，也是一个30分钟级别的中枢，就是呢下方有支撑，上方有压力。所以在这个节点的话呢，咱们提醒的是一不能去追，而是要找卖点的。如果说你要想更加的操作呢稳一点，或者是慢慢拍的，那么可以守一下五均。那么今天是一个开盘之后呢直接下跌，跌穿了5天均线，跌穿5天均线的话呢，那么像航发动力这样的个股下跌之后，它。个人认为它是有机会的，但是这个机会呢，如果说你今天刚刚跌了1个点，刚刚跌了2个点，就迫不及待的想要去低吸，结果呢跌下来，后面再往下再跌一跌，你又傻眼了。所以说呢，还是一个择时和节奏的问题。那么这样的一个调整的话呢，一先看下方的这个30分钟中枢上沿能不能破，如果不破的话呢，对应的最起码呢要等一个底分型，即便呢没有出现底分型，最起码出现一个有资金接力或者带有明显的这样的一个下影线，然后的话呢出现。这样的一个带有资金接力下影线的一个节点，那么呢最起码这是一个必须要关照的。而且咱们前面呢也用了一个视角，什么视角呢？低点和低点相连，就是靠近下方这样的趋势支撑，你可以做一个观察点来去看待，或者140年均线。好，那么像今天呢出现这样的大阴棒过之后的话呢，那么我们再看小周期，小周期的话呢这个位置回撤一次，靠回撤到140年均线的位置。那么对于它的一个推演方式的话呢，从37.19块的位置，这是一个30分钟中枢，但是这个位置呢，它勉强这个位置呢，它还构不成30分钟的一个线段，所以说呢，可以把它作为30分钟中枢来进行看待。看待的话呢，如果说这个位置回撤，连前面这个位置都不接触，好，连前面这个位置都不接触的话呢，对应的它是30分钟级别300，如果接触的话呢，它只要说保持低点还在上移，那么呢，低点。就是保持这样的低点还在上移，就是没有破前面低点，那么它又可以作为这样的一个中枢的延伸，而后呢不排除再向走离开段。那么结合均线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这个位置回撤，那么回撤下来的，如果说哎接下来就是一个十字星或者是一个反包的走法更好。如果不能给反包的走法的话呢，这个位置反弹的是只要日线 MACD 形成不了死叉，只要不出现继续的大阴棒，只要不出现这样的一个极端的走法的话呢，其实对应呢直接回落更加靠近机会一点。这就属于什么呢？我们再来看列出呢，从月 K 线 MACD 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周 K 线 MACD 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日 K 线的话呢 MACD 零轴上方金叉状态，只不过呢绿红柱在缩短，所以这个位置的一个如果说用60分钟来讲的话呢，它已经上演了60分钟以及30分钟级别顶背离，出现调整，调整下来过之后呢，只要说不触碰日线级别 MACD 死叉，那么呢再把握它的一个机会点去看。好，这是航发动力。那么看中天火箭，那么中天火箭的话呢，咱们也是在周末的时间就有点评，点评过之后呢，周一是一个十字星，但是给了一个靠近五均的机会，然后呢周二的时间涨停，周三的话呢再冲高。如果说把握好节奏的话呢，这是一个非常有利可图的一个操作或者一个机会点。但是如果说节奏把握不好的话呢，哎涨停过之后后面又冲过再去追，追了之后的话呢，那么从昨天的一个高点，从昨天呢最高我们来看，
昨天的最高是78.49块，那么冲到昨天呢是冲到四个多点的话，收跌2个多点，就是浮亏就是6个点了。那么像这样的节点的话，就属于比较尴尬了，就是节奏还是很重要的。那么当前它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一像前高这个节点呢是有承压，因为今天呢它实际上形成了这样的一个顶分型形成过之后呢，只不过下方5天均线仍有支撑。那么从长期视角的话呢，14.9块9.8的位置，它是一个30分钟中枢的话呢，对应的如果说它后面在这个位置呢不能短期不能突破前面的高点，是要找卖点的。就是如果像中天火箭这样的个股，短期如果不能突破前面高点，它代表的是顶分型成立或者没有被破坏，那么它是防范的是向下走出一笔下的。所以说呢，向上顶分出现过之后的近期不能给新高，那么是要找卖点为主的。那么如果说真的回落下来，走出一笔下，不破下方的平台，不破30分钟中枢上沿，那么再出现新的底分型的话呢，它可能才是一个新的机会点，新的观察点。好，这是中天火箭。但是用多周期的一个视角来看的话呢，当前月周日都是强制周期共振的，也就是它的趋势实际上并没有真正的走坏。但是这个位置的调整的话呢，如果说调整下来，那么又没有触发日线级别 MACD 死它，那么这个位置呢还是有机会再往上攻一攻的。好，这是中天火箭。那么再看光启技术。好，那么像光启技术的话呢，它的一个视角是属于收板之后连续2根十字星，那么呢这个2根十字星还属于强势整理。为什么是强势整理呢？因为今天日内的高点突破了昨天的高点，今天的阳线的实体大过昨天的阳线实体。好，而且呢像这样的一个走法的话呢，对应的上方前高是有承压，而且的话呢这类个股的话呢对应的是明显偏离五均，向上涨停中呢再冲高，不能连板就是偏离五均嘛。偏离五均这样的节点的话呢，它如果说后面剧情如果说真的能够保持增长，量能不出现极致的缩减，能够保持这样的一个增长，它只要说呢，哎，五均持续向上爬升，然后走平13年均线呢，哎，开始往上，它化解对五均的偏离，然后呢保持住什么呢？这个位置不破，那么增长之后呢，它是用单阳不破的一个视角，或者说用强装拆顶的视角，有可能还会再度向上选择方向，或者向上给出中阳或者是长阳。好，这样的节点，但是怕的是什么呢？像这样的个股怕的是出现一种，比如说高开低走大阴棒，或者说呢出现这样的一个极致的走法。只要不出现这种情况，还保持这样的节奏，就是呢保持增量，增量过重要把偏离五均呢给化解掉，后面的话呢它是有机会继续往上再冲高的。冲高看力度强延续，力度弱那么见好就收。好，这是光启技术。如果用多周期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那么它对应的月周日还属于强势周期的状态。所以说呢这样的节点，这个震一震，它以震荡的方式呢来化解对五均的偏离，贴着五均，那么呢还是一个新的观察点去看待。好，那么考虑到了它像上方前高这样的一个节点，那么的话呢不盲目去追高。好，那么再看像航天彩虹呢，这一只个股它对应的话是什么呢？前面走出过四天两板过之后呢，再往上不先上涨停，再往上呢冲高不连板及偏离五均方回调。那么当前呢对于这只个股来讲，它也是属于这个位置，也是可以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中枢向上离开段，无背驰回落，不破中枢上沿，30分钟中上沿是23.91块，只要回踩不破，对应的是机会点。而且对应的话呢，连续1、2、3、4、5天的调整不破涨停板的半分位，还属于强势整理的状态当中。而且呢用多周期的一个视角的话呢，例如说周 K 线它是 MACD 金叉上零轴，那么这个位置只是上周涨得比较猛，涨了29.89%，接近130个点。本周的话是一个修复的话呢靠近一下5周均线，对应呢还是机会点。日 K 线的话呢回落，只要 MACD 形成不了死叉，那么呢当前只是分钟级别的调整，只要日线形成不了死叉回落下来，列出呢靠近10年均线，对应的是机会点，它有可能还会出现一个反复。而且这类个股呢它对应的是有一定的业绩支撑的。2021年的1到6月份归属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呢是5500到7100万元，与上年同期增长92.71%到148.77%。耶稣呢虽然说是对于军工方向的话呢，从指数的一个角度来讲当前属于什么阶段，那么从个股的视角，那么个股的话呢，虽然说有的个股可能一时走得强，更重要的还是建议或者提倡还是兼顾一下基本面。
如果说基本面是连年亏损的，不代表说个股就没有机会。如果说是处在风口上、处在热点上，那么只用短炒的一个思想，跟一跟有机会呢，抄短线的视角、低吸高抛的视角，见好就收。如果说业绩是非常强大的、有业绩的一个提振的，再加上呢方向又向好，那么这呢个股的话呢，即便一时走的不强，但是呢值得耐心去观察。所谓耐心去观察，不是你重仓去赌它，而是呢多一点耐心、多一点跟踪、多一点观察。它后面一旦发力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是大牛股。典型的例子，中钨高新。那么中钨高新这一只个股的话呢，其实从前面的7.5块涨到15.1块，整整翻了一倍。那么这翻了一倍的过程当中，在前面的话呢，其实咱们很早之前在这个节点是点评过的。当时点评的节点呢，因为当时张元物业涨飞了，然后呢厦门物业也发力了，就中钨高新迟在这位置不动，但是呢它的业绩也不差。这个业绩的话呢，例如说像当前来看呢，是2021年1到6月份归属上市公司股东净利润是1.8个亿到2.1个亿，与上年同期增长74%到97%。那么它的一个一季度的话呢，也是有业绩的一个提振的。所以说呢，就属于有业绩提振，加上呢它本身是就是属于有这样的一个逻辑在，从技术图形上面来讲。只不过呢，当时在这个节点的时候，不断走弱、不断走弱的节点当中，人很容易对它失去信心、失去耐心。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如果说你不要重仓去扛，没有走强之前、没有出现拐点之前，但是呢可以保持这样的一个耐心去观察、去跟踪。包括呢像五矿稀土也是如此呀，相信老的粉丝朋友应该印象深刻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咱们就讲到它不是一个好的交易的一个节点。如果说哎，耐心比较有耐心的，或者是时间精力比较充沛的，因为本身有业绩，然后的话呢，在这个节点下方16元是支撑，16元支撑呢是因为30分钟中枢上沿，上方19.02块是压力，是颈线位，在这个区间之内走震荡，震荡的话只要不破，那么对应的话呢，靠近下沿找机会点，本级别找支撑，次级别找背驰，这是咱们前面讲过的、反复讲过的一个视角。好，那么跟踪的过程当中，一旦这个位置形成30分钟中枢不断的延伸过之后的话呢，它的选择方向，这个位置没有选择方向之前，向下选择方向，那么就属于恒久必跌。一旦向上选择方向的话呢，就是横有多长，竖有多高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每天在人群当中都看你一眼，每天在你人群当中都看你一眼，只要保持这样的一个态度，当他真的后面有机会的，那么哎，你才能够第一时间能够跟上，能够把握住，或者这有把握住的可能。所以说呢，很多时候，耐心是个好东西，但是呢，并不是每个人都具有。如果说你多具备一些耐心，多具备一些细心，多具备一些认真。仅仅是态度上面可能就已经胜过了70%-80%、60%-70%的散户了。如果说技术上面再形成一套完整的方法，股市当中还是可以去长期谋划的。好，这是咱们今天讲的一个内容，更多的从技术角度来讲，包括呢穿插一些心态的一些内容，希望对大家会有所帮助，每天呢进步一点点。好，如果说对自己有帮助、有启发，喜欢的朋友呢点击关注，欢迎积极的留言、点赞、赞赏。好，再见。